众朋友午安，欢迎收看云端最有钱，有看就会变有钱。大家好，我是庆怡。好，这个礼拜一的一开始，我想大家心情有些转折，看到包括在股市跟汇市都这个由黑翻红，那么由贬转升哦。那马上这个连假又要到了，到底短线上这个礼拜是不是获利应该要先了结一下呢？目前的盘势怎么看？我们待会一一来讨论。那么首先大家是非常关心这个联准会的态度哦，因为看起来美国很多的经济数据都非常的强劲哦，所以一般认为说这个降息的呼声好像变小了，那么接下来升息力道可能会变得更强，或在高利率的水准也会来得更久，这个对经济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哈？那么现在连美国的前财政部长桑默斯都讲话了，好，他说呢，即使联准会持续升息哈，那么一整年下来，整个紧缩的政策对价格压力没有产生非常显著的影响哦。那么此话什么意思呢？他意思说呢，接下来代表着政策制定者哈，就是联准会可能不得不采取更危险的行动跟手段，所以未来呢可能不会以这个大家预期的终点利率来着陆哈，这代表接下来可或是升息力道来得更猛呢。好，我们继续来看哈，那么其实呢整个紧缩的情况哈，在美国的货币供给呢已经出现了。我们看到这是目前呢美国的最新数据显示，市场资金的存量的 M2 的货币供给量啊，目前已经减少了 1.4% 哈，这个数字大家听 1.4% 好像没有多少，但是这是1960年以来有记录以来第一次这个美国的货币供给量63年来第一次出现减少的迹象，所以整个印钞的时代是宣告结束了，这个目前货币就是在减少当中。好，但是散户的心情应该是没有调试这个过来，一直觉得这个钱钱钱，现在美国散户在干嘛呢？非常害怕错过行情，尽管动荡非常的大，但近年来这个散户大举涌入美股，每天投进美股的资金在创下历史新高，可能我们台湾投资人也有贡献，因为目前统计下来，平均过去一个月，散户每天投入美股是15.1亿美金，所以这个看得出来啊，很多散户好像很怕错过多头的行情。好，你错过了真的是多头吗？谁知道哈？好，另外再来看到的是这个我们看看。这个是 Elon Musk 他有一个最新的做法，好， Elon Musk 在干嘛呢？好，由于这个电动车电池我们讲过对锂的需求很高，锂有这个白色石油之称，怎么样可以获得稳定供应，那么现在传出来 Tesla 有意要收购加拿大锂矿商，那么这个矿商的这个价格股价飙了超过 25%， 那么现在传出来就是这个 Elon Musk 他不断的在讨论说接下来收购的动作跟时间，这个对 Tesla 股价又会发生什么样的影响呢？好，另一方面来看，这就比较稍微残酷一点，经常性的这个薪资是我们主计处都会统计的，那因为这次讨论是实质经常性的薪资，要把这个物价给扣除，你每个月包括奖金固定会领到这个钱，那目前的比例就是41357，是在减少的，而且是连续两年都在减少。不过官员还是在强调说其实现在目前的整个薪资还是50000，大家不要太过焦虑，不知道大家的感受如何呢？好，另一方面来看，台美现在渴望提前签。好，我们台美的关系，这个美中关系很紧张，那么台美渴望提前签这个贸易协定的 BTA 双边自由贸易协议，那么这里面呢很多的议题从本来的5项扩张到12项，这个对投资面又会发生什么样的影响呢？好，另一方面我们来看这个汇率最近当然是蛮乱的，现在寿险业开始求助金管会，好，找金管会要干嘛呢？因为寿险业说他们14兆的保单的海外收益的部分目前波动很大，所以也冲击到损益，所以跟这个金管会求救，希望把外汇价格的变动准备金的提列上限跟下限可以做一些改变，那目的是希望可以这个冲销他们一些避险的成本，让他们的获利可以稍微平稳一点，这对寿险金控股是不是一个利多呢？好，另一方我们再看看，其实台股今天大家说哇塞，这个梦又来了吗？做梦行情，今天这个创意也加入这个千金俱乐部，那么云品也是百元俱乐部，这一些很夯的股票你有买到吗？好，这个没有跟上又该怎么办呢？好，待会我们也来看到这个航空业，航空业大家应该很有感觉，因为马上228要开始了，好，营运开始拼，这个新增了很多的这个班，航班，包括两岸的部分的华航说，主力的两岸航线增班要增加 73%， 3月26号开始到上海、厦门、成都都会恢复疫情之前的水准，所以这航班增加这么多，营收也会跟着增加吗？待会来讨论了。好，马上接到我们今天现场三位来宾，第一位是资深分析师永明哥，欢迎。好，亲爱的来宾大家好。好，古怪教授陈彦，欢迎。亲爱的好，大家好。好，我们资深分析师魏源，欢迎。亲爱的好，大家好。
好，马上就来问哈，这个很多的讯息又出来，本来大家觉得这个歌声响起，现在觉得鹰派力量又变强哈，因为这个通膨看起来降得很慢，利率可能会再往上走哈，高利率会维持一段时间，二二八要来了，马上问大家，短线获利先出场，这样对吗？对不对？圈货差，获利就出场啦，哦。阿基玛喜安诺哈，永明哥转来转去，不要出场哈，持平哈。永明哥说不要。对我第一个哈，我觉得现在当然还是要稍微小心一点哈。第一个，台积电已经休息了嘛，但是每次台积电只要一跌倒的话，很多股票都吃饱哈。那第二件事情的话，就是说，我觉得距离我们之前跟各位讲的一个目标区还有一点时间，好，所以目前看起来的话。可以把小心这件事情放在心上，好，但是还没有到急速救援的时候，好，那为什么呢？我对大盘的一个观点是这样，好，这个宋词里面有一句话是这样讲，他说：“今宵胜把银红照，好，有恐相逢是梦中。”所以目前看起来的话，这个晚上还没有过完，好，今宵还没有过完，所以我觉得整个热钱的派对应该还在。那各位可以看一下我们之前跟各位做的一个规划，好，就是说整个行情因为跌了5990点嘛。所以换言之的话，反弹三分之二的位置啊，应该是在16355，好，大概在16300那个附近。那个附近正好有来到一个缺口，那个缺口的话就是16295到16403，所以其实股价回到这个地方去补缺口，基本上是合理的。那第二个要提醒大家的事情是，因为现在季线还在上升，然后呢年线在下滑。那基本上呢，在未来的大概差不多2到3个礼拜的时间，如果季线还是在继续往上走的话，那必须要仰赖现在的一个股价横向整理，不要去大跌。那只要横向整理没有大跌的话，季线在继续往上的时候，它会跟年线形成一个黄金交叉。但是我这边要提醒大家，一般来讲哈，中线的均线跟长线的均线形成黄金交叉，反而股价会跌。好，这一点跟大家的想法不一样，因为大家会认为说长期的均线往上走的话会形成支撑，可是一般我们的实证跟长时间的一个数据累积的话，黄金交叉股价会跌，反之亦然，就是死亡交叉股价会反弹。好，这一点的话就是你短中长期的成本在做拼搏的时候，一定会有这个地方形成一个反向的一个力量，这个叫回马枪。所以呢，也就是说在未来2到3个礼拜形成黄金交叉的时候，如果那个时候顺势指数来到16355，基本上就是要回。那回了以后呢，再来看上升的季线有没有支撑。好，所以我这边做了一个规划。第一个空间的部分我已经讲过，时间呢大概就是抓3月的最后一个礼拜，好，有可能是多头的一个最后的 party，在那个时间点。最后 party 哦。我对4月份的一个看法会比较保守，包含政治的因素，包含基本面的因素。那如果说基本面状况不好，大家都知道，可是股价已经涨了，所以股价涨了以后碰到不好的基本面，那这个地方就会有所谓的第一季季报的一个压力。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大盘的现象，这一点更特殊。就现在我们今天要分析高价股、千金股，对不对？但是你到这个时间点上面，好，不知道是不是三月的最后一个礼拜。那如果你看到高价的股票已经涨不动了，但是铜板的股票、越便宜的股票，20块以下、10块以下的开始都涨停板的时候，你一定要很小心。那个就是整个疯狂的行情已经来到了一个极致。好，然后所以最后提醒大家，现在到那个时间点，中小型股应该还有最后一波。所以请大家好好的把握。那第二季的时候，我觉得应该会回档，但是回档我不认为会很深，应该就是贴着所谓的年线哦来去做上下的巩固，然后之后你度过了一个第二季之后，再来走第三季。好，所以如果说各位要做获利了结的动作，228是大家认为可见的一个压力，就像你大家对过年的时候也是认为一个可见的压力，所以你在过年前卖股票的人，没惊没老白。好，你这个过完年之后再继续追回来。那228，我认为行情还没结束哦，所以应该你卖了以后，搞不好你又被迫要在228之后追回来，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提醒大家。OK， 好，就是这个 party 可能是在三月底哈，这个掌声尖叫声还没有到这个尾声啦哈，所以这个永明哥建议大家目前还算是安全哈，那不要错过这一波，可能是一月底这个最后第一季的最后的这个多头行情哈。好，我在看我们 YouTube 的时候忍不住跟大家讲了哈，这个财经已讲3次是很久以前的影片，加的 line 现在被诈骗集团用去连假的网页跟假的 line 哈，反正很好分辨，加 line 的通通都是诈骗哈，不要再上当喽。好，包括我们所有老师，我想也都是一样的。OK， 好，陈彦。基本上我觉得当然这一波攻势稍微有些停滞跟资金的流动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哦。
我帮各位抓了一下最近一个月外汇市场的一个状况，美元指数是大涨的，美元指数大涨。当然其他的货币像台币啊，像澳币啦、欧元啦、人民币啦，其实都偏弱。但是整体来看，相对弱比较多的是在日元、泰铢这些人民币。台币的部分虽然偏弱，但是其实跌幅并不大，跌幅并不大，没有错了，最近台币确实又从30以下贬到30以上，我相信这个也是近期台股公司稍微停滞的一个原因。不过整体来讲，为什么我刚才是举中间的意思，我觉得看类股，比如说大型股很多，它已经差不多外资的一个回补的买盘已经反应差不多了，那内资其实最近是很活跃的，所以内资的部分所参与的一些股票，我倒觉得不用那么急着做调节，原因在这里。当然就整个盘势来讲，我用周线来带各位看，因为我们可以看出一个比较大的架构，这里很明显是一个头肩底的一个形态，这里很明显是一个头肩底的形态，颈线的部分现在已经上来了。所以最近如果我们要去看台股，第一个它站上年线，第二个这个头肩底的颈线也上来了，那第三个我们讲低点再往前推，再往前推，这个是倒数第二个破前低的一个低点所延伸过来的一个压力带也站上了。所以就目前我觉得台股的整个多头结构其实还没有破坏，少了一个什么？少了一个这个外资的力量。最近我在路上看到好多外国人，不知道为什么，好多外国人，很奇怪。那所以是不是外资回来了？以前没有什么外国人吗？没有那么多，真的。现在我在路上，就看到真的蛮多的，就相较以前。所以你看到外国人这个指标，就是代表外资回来了。这没有啦，这当然只是一个梗。乐观是好事。对，乐观了哈。当然，我觉得近期外资的买盘停滞是一个原因，所以我觉得资金集中在哪里，可能要去观察。所以休息以后，如果外资能够再回来，我觉得都还有推升的一个机会。哦，对啊，真的是。我自己个人其实确实对永明哥刚才讲的三月初这件事情，我自己个人有一些小小的意见，就是我也蛮认同的。所以既然也认同，我觉得短线上应该只要外资的买盘有回来，我觉得都还是有机会，特别关注一下，看他买哪几个族群吧。OK， 好，我们待会来看哈。委员，好，那你也是觉得不要？对，我这样子跟大家讲，其实在这个月底之前，应该都还会有机会啦。那当然，就像刚刚永明哥跟陈杰哥讲的，其实中小型股票相对来讲，应该还是会有一些这个内资拉抬的力道。可是我们还是要注意一下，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Fed Watch， 因为其实大家还是在担心说，接下来联准会升息哦。对，因为本来我以目前这样看，三月份升息一码的几率是80%啊，升息这个再往上升的几率啊是占20%，就几率就相对低啦。可是我这样讲，联准会其实叫做春天后母性啊，这个捉摸不定啊，变来变去，所以这个东西还是要考虑，好，要把它考虑进去。那原则上我们再贴盘一点来讲，其实我特别帮大家来抓出来这一块，其实是关于台指期的一个指数。那我为什么特别讲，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现在最新的所谓的台指期的一个外资的多单成本大概在15497点，那我们在我们直播当下的话，现在的一个台指期大概在15510点，所以呢多了一点点，也就是说几乎在它现在外资的多单成本几乎就在这里附近。好，那我现在担心一件事情是什么事情，如果说接下来在未来的几天有稍微跌破的话，那个时候可能就要稍微小心。所以我刚才讲的那个点位大家要记得，这个15497，我们举个例子啊，前面这里当所谓的一个外资的成本它跌破之后，行情会一路的修正，这里也是外资的成本跌破也是修正，外资的成本跌破之后也是修正，所以原则上现在是这个有点像在恐怖平衡上面啊。所以各位可以发现中小型股票特别飙，大型股票比较不会动，所以原因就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另外再来看一块，就是说如果我们从所谓的一个刚刚呼应刚刚神经哥讲，就是说外资的部分，那我特别再抓一个东西来看，我们再来看融资其实这个叫做成本的不对等。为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外资大举进场在哪里，过年之前我们看这里这边都是外资在买的，外资买了一头拉苦都在这边，在过年之前大幅度的买进。那融资从什么时候开始做明显性的增加，就是开兔年开红盘当天不是大涨啊，直接跟长红黑棒还是没进来，隔天黑 K 开始进来，所以代表什么？融资从这个地方开始进来。那
点位已经差了将近1500点，所以外资的成本跟融资的成本其实落差相当的大，所以这个大家要去特别注意，因为外资这一段时间已经开始没有买，只是融资很明显再做一个买超的一个再做一个买进的动作，那指数都推不太动，变成说什么只能推中小型股嘛，所以这个答案就很明显。那另外最后要注意一点的部分就是说，我特别再从周线上面去切，大家注意一个现象，就是说近期大盘只要周线是收黑 K， 就容易会续跌。好，我们当然要拿一些这个例子来看嘛。前面这里只要收黑 K 就连跌两周，收黑 K 连跌三周，收黑 K 连跌五周，收黑 K 这个连跌大概七八周吧。也就是说，只要连续出现收黑 K 就会跌。好，上个礼拜收黑 K， 那当然今天涨是好事。好，所以大家要切记几个点。第一个，我刚才讲的外资期货成本不能跌破；第二个，这个礼拜不能再收黑 K。那如果这两个条件符合之下，我就认为股票就应该买。那如果没有，我觉得短线上面你有一些重要型股票续报到这个假期之后，应该是 OK 哈，这是我的看法。OK， 好，讲得很清楚哈。那么另外来看哈，当然现在大家比较关心还是通膨的问题。那上个礼拜美国公布这个生产者物价指数 PPI， 结果这个6%修正后是6.5%，为什么会这么的火爆呢？因为大家预期是5.4%哈，这一差差了快一个百分点哦，所以大家说哇塞，通膨还是这么恐怖哦。那 CPI 比大家预期来的之前来的更高。当然我们讲过，生产者物价指数是一个先行指标哈，因为厂商的成本增加。怎么办呢？当然不可能自己这个赔本来卖，就转嫁到我们身上，所以物价就会被认为是居高不下，通膨回落速度很慢，美国的这个降息速度也会变慢，那么升息的力道跟时间可能会拉长，对美国经济就会有影响，对我们台股也会有影响。所以目前要怎么解读呢？哇塞，是不是一个大家之前没有想到的一个变数？因为本来以为通膨应该慢慢的就回落幅度大一点，结果有一个好像没有哎。对，但是现在每一个月每一个月的状况会不同哈，因为这个市场是动态调整预期嘛，或者是你把它称为经济学上的理性预期哈，意思就是说，上个月的时候，因为大家不认为通膨会掉的这么多，所以它公布出来的时候发现掉很多，大家就很开心。对，那当你一开心的时候，你是不是就把预期降更多？那当你降更多的时候，这个月公布出来的一个上个月的一个数字的时候又不如预期，那这样子会不会影响到你下一期的预期？这一点就是大家要去注意的，是不是？没有期待，没有伤害，对不对？那大家就说啊，我还是不要去期待好了。那大家如果都这么想的话，事情就没有。如果说你看到这个数字，你还是把它弄得很乐观，然后下个月你再来去杀它，那当然就会形成一个反转力量。所以不管今天股价是怎么走，有两个领先指标，第一个当然就是美元。第二个的话都是美国十年期公债殖利率。那最近这一段时间，美元从100开始反弹，100本来就是一个很重要的整数关卡，所以你说从114这样子跌到100合理嘛？啊，反弹上去正好又碰到现在的经济数据。好，那现在问题来了，你再上去的时候就是年限，年限在105，所以美金如果从100弹到105，哎，也算是一个跌升性的反弹，就是你不要站稳105。这是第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那第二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美债的殖利率，你就不要突破4%。所以在这两个现象没有出现，因为4%是一个大家在定锚很重要的一个关卡。好，那如果说这两个现象没有出现的话，那我觉得事情就还不会很大条。但是如果这两件事情出现的时候，你就开始要小心。但是我们合理的去看，好，比如说下个月要公布这个月的这个 CPI 也好 ，PPI 也好，那你觉得状况应该会怎么样？我认为其实是慢慢偏乐观。但是我希望大家不要跟我想的都一样，最好你们都想得很悲观。好，那怎么说呢？各位可以去看美国，我们之前讲了很多的观念，就是整个在 CPI 的结算的一个这个组成里面，它跟台湾不。台湾最大的比重是食品，因为民以食为天。可是在美国的话，住房成本影响很大，那住房成本就会影响到这个工资的薪资成本。好，那住房成本占了42%，所以你基本上去分析 CPI， 你应该要去看整个房价指数跟房价的年增率。那各位要知道，就是房价指数是在去年的7月见高，然后房价的年增率 YOY 的部分是在去年的3月见高。那这个意思就是说，我最近也有房子在出租，所以我知道，就是说租金好吗？租金还不错哦，但我们基本上都不会叫人家，就是你隔月缴。我们一缴，比如说你定金至少2个月，对不对？然后比如说签约，你要签的话，可能就是2年，那他就这样签下去哦，就是2年，就是这个价钱。好，那各位去想哦，如果房价是在去年的7月见高，你是去年7月买房子，然后你把房子拿出去出租，那你把房子拿出去出租的时候，你是不是用你当时的那个买价，然后去定义你未来的租金？那如果说是未来1年也好，2年也好，我们平均抓个1年，那是不是从7月到隔年的7月份？
这一段时间里面，相对来讲，你是不是都收那个最高的一个租金？可是要各位要知道哦，年增率是在三月见高，那 CPI 是看年增率啊，所以你三月的时候见高，往后推一年就是今年三月。所以换言之的话，就是今年三月的你的整个房租的成本，为什么叫递延性？就是你房租一千就是签个一年，所以你今年的三月会到高点，然后之后就会下来。所以第二季反而状况会好，因为第二季你会看到占整个 CPI 比重里面最高的那一块开始往下掉。那假设能源价钱一直还是维持在相对高的话，那也不会增加的太多，那至少也会下降。那如果能源在那个时候又消停的话，那整个 CPI 就会更如大家的预期。所以现在 Fed 不能讲这件事，因为讲下去就破功了，这个就跟见光死一样，对不对？好，所以他希望用这样的一个方法去恐吓你，好，就是未来的一个状况。但是呢，我觉得基本上除了这些比较乐观的预期以外，还是有几个要小心的事件，因为最近出现了一个，对，这个江湖传说要特别讲一下哈。我们说神秘的五十美分交易单重现江湖，大家说五十美分交易单是什么东西哈？2017它出现的时候，哇，这隔年股票就大跌，所以大家说它又现身了。江湖传说是什么？可信吗？对，就是 50 cents 的这个理论哈。那会一个现象。那实际上的一个案例是发生在2017年，就是50变到500万，50美分变到500万美金。好，那那个人相传这个人有听说是有，好，就是 Ruffer Capital 的这个经理人叫做 Jonathan Ruffer。好，那这个人的交易是怎么样呢？就是在2017年的年底，大概11月那附近的时候，恐慌指数一路的跌到了10左右。好，那当时呢，那个美股一直开始在往上做喷出，所以他就在10那个定价的部分，他用50美分的价钱，好，买了10000单位，对，买了这个50美分买了10万个单位，然后他总共的一个成本是5万美金，哇，然后他要去 gain 一个合约价叫做500万美金的合约，哇，好，然后呢，到期日是三月。隔年的三月，哦，不是说今天买了明天就到期，等于大家正觉得世界很太平的时候，对对对，他就觉得我不要乱了，他也不是马上的看明天后天，他就是拉了一个时间，大概就是明年的三月嘛，所以他等于是11月到3月4个月的时间，他要用这个50000美金去 gain 500万的一个获利，最后呢，给他赚成功了，嗯，所以这个合约后来在突然之间的2月5号。就是隔一年的2月5号，突然美国的道琼开始出现了闪崩，那闪崩的时候把纳斯达克啊，所有 S&P 啊全部跌，所以他就获利了结，就真的给他赚到了99倍。哇塞！就真的给他赚了99倍。好，那这个故事还没有完哦。你知道2月5号美股闪崩之后，2月6号，各位去查维基百科，你会发现一个专有名词叫0206选择权大屠杀。就是我们隔了一天之后，我们的选择权市场出现了一个史上最大的胖手指，或者是什么程式交易的一个弊端。这个弊端就是8:45的时候，期货一开出的时候是跌2.6%，隔了5分钟之后，8:50，买权跟卖权，价外的买权卖权在1秒钟全部涨停。所以照理说这不合理吧，对不对？因为一定是有一边是错的嘛，你要看跌的话。然后结果呢，到了51分的时候，又开始出现了所谓的涨停。然后一堆都是涨停板，那本来应该跌停的要变成涨停，那就是因为程式整个错乱，然后呢，期货被疯狂的法人避险，所以造成这样的现象。所以这个东西到后来都还有自救会，好，开始跟这个我们的金管会去要求赔偿。对，他说这个不应该，这个损失不应该是我们来负担。好，那讲这么多的话，就是要提醒大家，所以这位江的神最近有动作吗？不知道是不是他，或者是有人借尸还魂，冒用他的名义来去做一样类似的动作。所以在最近的时候，也就是上个礼拜三的时候，他又开始下50美分的单子。哎呦，他又开始下，就一样哦，就是50000美金哦，好，然后呢，合约价钱也是500万。好，然后他又下去了，在上个礼拜三。那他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个就是呼应到刚刚，庆颖有特别提醒大家的，就是美国的散户疯狂的介入，很怕错过这一次的多头行情。那因为从美国的零期合约、零日合约，就所谓的当冲的期货合约来看的话，已经把那个金额暴增到1兆美金，所以这个已经是有点过度疯狂。好，那问题是这个人下去之后，他的单子的到期日在什么时候呢？在今年6月，所以我要跟各位讲，也不是发生在明天，也不是发生在下个月，是在今年6月的时候，他认为应该会有一个过度疯狂之后的下杀。
那会不会提前？所以我才说现在还有一段操作的时间，但是你过了三月份之后到四月份 maybe 很可能就是很不定期的就来了一个很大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波动，对不对？但是还有一点比较好的现象，就是说上一次好出现了这样的闪崩之后，后面还有创新高，所以我觉得这一次如果也出现了，不是因为基本面的原因，而是因为交易面的原因而大跌的话，那后面还有一个 V 型的一个机会，提供给各位做参考。好，这个 50 cents 这样的一个神秘的讯号，大家可以再继续留意一下哈。好，回头来看，我们说这个中小型股票现在真的是蛮有表现的哈。我们之前讲过一些股价也飙得很凶，像是云品今天百元俱乐部哈，有没有哪些是涨过头要小心，准备要下车了？陈彦。当然，因为最近整个观光股的表现很强，我觉得跟，我觉得跟这个市场的一个这个资金啊，几乎是集中在观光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关系哦。我们就先来你刚才讲到的云品哦，其实这边我也提出几个警讯给大家哦。当然不是说云品现在可能就要跌了，而是说在这等一下我提完警讯，我们就看过去的一些例子哦。先看一下这个云品哦。基本上大家也发现它股价最近冲得非常的快，量爆得非常非常大。如果你去跟过去的，我这个是周 K 线，所以我这个是周的成交量，跟过去相比，这个其实已经是你可以讲数十倍的这样的一个规模。而且这当中我们发现整个融资是增加了大幅度快速的增加，所以你会整体来讲我们可以直接的去断言说，在这个地方很多投机或者是比较散户的操作确实近期大量涌入在观光股当中，可是我这里我就特别去抓400张以上的大户，他却反而比较冷静的在逢高的一个减码，所以未来有没有可能需要做一些调节，我觉得可能有必要，因为近期来讲营收的一个成大户在溜溜的偷偷的溜走，对，就是说基本面的部分营收的成长力道已经没有像之前这么惊喜了齁。那另外一个是王品的部分也是一样，你看王品最近股价涨得非常非常的凶哦。现在如果你手上没有这些餐饮股，坦白讲你绩效表现一定是落后，但是量已经大幅度增加了，其实一样嘛，所有人都上船，这个叫拥挤的交易，那以后要下船的时候要怎么下船？对，争先恐后，所有的人都在船上，那当你铁达尼号撞到这个冰山的时候，那小游艇就只有那几艘那你难道你要留在船上弹小提琴吗？对，对不对？以陈彦的这个人格的高洁，就是会留在船上，不让大家先下船。我一定是率先跳上那个那个逃生艇啊，对不对？因为我说我要带大家逃离这个地方，对不对？哦，那难道还是你要去捡那个船板哦？但是木板还是什么？有没有让螺丝在板子上？因为我最近发现那个铁达尼号怎么打，然后大家又开始在热看了，然后三个小时，这个很棒。那上当然还没有发生，可是我举例给大家看，你看当时的南光大家还记得吧？短线快速的翻，股价翻了一倍，量也是冲出一个有史以来前所未见的大量，融资也大增，可是呢大户开始退烧以后，你看股价现在就卡住了，这就是我们讲拥挤的交易之后，你要下船的时候，市场有没有足够的承接的一个力道？这是一个。然后呢，还有上市的这个剑桥，我相信大家也还有印象，对不对？议题来的时候也是爆冲啊，这股价也差不多涨一倍啊，量也是冲出有史以来的一个大量，然后融资也大增，可是大户反而退烧。所以我觉得现阶段不是说观光股不能做，观光股还有一些我们讲的现象还没有发生的，我觉得你要操作都还是可以哦，中小型股的热度还够。可是我刚才提到的几个量爆出有史以来几十倍的一个大量，融资快速的增加，但是大户却慢慢退场的，我觉得还是要小心。OK， 好，几个这个讯号指标让大家来好好参考一下。好，委员哪些是过热的要小心？好，那我提出来，我觉得比较可能过热的是 IP 的族群，就是说这个矽制材。为什么？我为什么特别去讲 IP 这个部分？因为我从台积电上面看到了一些这个不寻常。为什么？因为以前我们讲与神同行嘛，现在神不跟你走了嘛，对不对？他已经抛弃台股了，那怎么办呢？所以我这样讲，因为其实我觉得这个题外话，重点是台积电一月份的营收非常好，大家那时候很惊艳的2000亿。可是呢，大家有没有记得台积电他们法说会自己讲什么？他们认为 Q1 会往下降，
会往下降，会往下降。可是你一月营收那么好，2000亿哦，那代表什么？假设他们的财测如果是对的，因为台积电向来财测其实准确度非常高了，那就代表什么？二月份跟三月份它的营收会下来嘛？那如果台积电营收下来，首当其冲谁？就是 IP。好，所以我为什么特别去点到这个族群？所以这个是因为它都是高价股啦，所以是蛮指标性哈。那创意1000块是一个很重要的关卡，今天的创意是收995，所以它已经挑战2-3次都没上去啊。好，这个要特别注意哦。创意1000块是一个关卡，当然它上去对多头当然是好事啊。那另外要留意，跌破所谓的一个外资成本的加速是不是变多？好，那消费型的 IC 是一个所谓的一个跌升反弹，那一样有看好了，就是说，所谓的一个 driver IC 哦，联咏跟天宇是多头的指标。好，所以我刚才讲哦，外资成本，我举一个例子哦，我们把这个我列了4档股票，我们简单来看一下，比如说像这个创意、力旺哦、普瑞 KY 跟四星 KY， 这个都是 IP 的指标股，都是高价股，非常高价股，都千元俱乐部。那创意的部分，其实这几天已经有点。就是在这边震都没上去，哦，1000块始终就是没有办法站稳，哦，这个是观察指标。那另外这一条线，我帮大家抓出来，这一条线就是外资的成本，也就是说现阶段外资在创意这两个股上面都是赚钱的，因为它这条线比较低。可是另外我们看到说像普瑞 KY， 这个创意这个普瑞 KY 在外资的部分，它已经开始是亏损的状态，它在外资成本线以下。那另外我们再看四星 KY 也是，就是要跌破不跌破的哦，这个要稍微小心，因为今天四星 KY 是开高走低，尾盘稍微小翻黑。那当然力旺比较好啊，力旺这个今天是大涨，涨了大概这个5%的一个幅度，那有重新站回到所谓的外资成本线。所以我的意思是跟大家讲说，接下来你就去注意到说，如果接下来像力旺如果重新跌回去的话，那普瑞 KY 跟四星没有办法重新站上的话，代表什么？代表这个 IP 的族群短线上面可能就会见到高点，再搭配说，如果接下来台积电哦，二月份的营收、三月份的营收，可能会衰退的一个现象。其实我们就想，如果它2000亿嘛，那接下来如果说二月份他跟你讲1600，那市场上可能就会吓一跳哦，会吓一跳，那个影响就会出来哦。那这个大家注意。那这个指标股的部分，我刚才讲这个驱动 IC 哦，就比如说像看这个联咏哦，那联咏今天也是相对强哦，今天其实它股价是稳稳的走了，就是说缓步上涨，缓步上涨。那注意哦，就是说它不要出现爆量黑 K 哦，它不要出现爆量黑 K 事件。原则上这一档股票相对来讲还是有机会。那另外像这个天宇哦，4961这个天宇，这个也是算是领先起涨，因为其实哦，大家最近对于这个面板双虎的讨论度啊，相当的高啊，友达、群创，可是大家会注意到，其实最先涨的是 driver IC， 最先涨的是像这个天宇啊、联咏啊、敦泰这个族群，它从去年的大概九月底10月初左右开始已经逐出底部，看然后往上做一个走高的动作，所以在 IC 设计这一块，我觉得还 OK， 就是说像 driver IC、天宇跟联咏，可是如果是 IP 细制材的部分，我觉得可能台积电如果公布出来营收不太好的话，最近它都有点开始在震嘛，那代表什么？代表可能主力高档已经开始在做调节哦，这个我觉得是大家要特别小心的地方。OK， 好，这个高档的一些过热的讯号要特别小心的哈。这个曾经参与过这样的一个热烈行情，当然希望落袋为安了。好，另外来看到我们刚刚开始也讲到这个寿险业非常紧张哈，跟金管会求救哈，说这些海外损益的变动部分，希望可以有一些平稳的空间哈。那今年这个寿险业提出这样的一个呼求哈，是不是代表情况还是很差呢？当然，因为从去年开始在美元强升息的情况下，再到今年大家对升息的力道的一个看法有一些变化，所以其实这一两年汇率的变化很大。那对于我们的寿险业来讲，因为它大量的投资海外的部位，包含股票啦、债券啊，所以它势必要去提拨我们叫做外汇的一个这个风险的一个准备金。这个的目的当然是为了避免说我海外的一个投资部位，随着汇率的变化，在换回来的时候会产生数字上面的一个波动，那到时候在财报上面势必要有这些上这个损失的一个提列。那这个部分有所谓的外汇准备金，按照你投资部位的比例的上限的 9.5， 还有一个下限是指说你外汇准备金的一个20%的一个下限。那这个当然整个寿险业提出来是希望说，其实就是希望放宽，让我准备金的提拨不用这么多的情况下，我有更多的一个资金可以去做一些弹性的一个运用。所以大家会担心说，那这样是不是寿险业是不是今年还有难关要过？那我坦白讲，最大的难关第一个还是防疫保单这个部分，目前看起来其实已经过了。
那第二个汇率的一个波动的一个变化，今年应该还是会比较大，但是相较于去年，我相信会和缓许多。所以如果能够同步放宽的话，当然对寿险业还是有利啦。那只是说，大家会觉得说，今年寿险是不是还有可能有一些未爆弹？汇率市场的一个变化，我觉得它对于整个寿险业营运的冲击，我觉得是比较小的哦。所以我倒觉得还好欸，不用那么担心。OK， 好，我们另外来看到哈，这个事前传出说这个金管会哈限制这个金控发放股利哈，不过说这是去年哈，今年发放股利是否要拿盈余公积跟基本公积来发放哈，说这个金控公司自己来审慎评估哈，那现在说起来也其实并没有什么特别的限制哈，所以这个是不是一些存股族哈可以擦干眼泪哈，可以有所期待？那到底存哪几档会比较好呢？陈彦，好，当然你可以用盈余跟资本公积来发我们先讲结论，很多人说不好，我倒不觉得，因为资本公积就是脂肪嘛，当我需要脂肪的时候，我就把以前囤的脂肪拿出来用嘛，所以只要我的资本结构这个资本市足率也好，或是杠杆比率。我基本上这个部分控制的好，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哦，所以我个人是其实蛮支持的，因为至少对一些这个存股族来讲，他今年还是可以拿到还不错，不能讲跟去年相比那么丰厚的股利，可至少股利的领取应该还是确实稳定，而且后面几年脂肪就补回来了，我觉得不用太过担心啦哦，所以基本上我们看一下法人的预估公积配息下金控股利的一个概况哦。目前看起来当然没有办法像去年我们所看到那么迷人的殖利率，但是殖利率整体来看，像国泰金也有超过 3% 哦，元大金也有超过 4% 哦。那所以我昨天在看，其实整个金融股在顺应这个讯息，其实有股价确实有稍微回温起来。那因为今年度来讲，整个金控能够控制的总股息大概在1600到1800，虽然比去年的超过2300的能够控制的总股息发放的数字来讲，确实有大幅度减少，但是跟过去几年相比，还能够维持一定的一个水准了、啊、所以在这当中，当然有保险，有这一档，其实国泰金我觉得应该是近期来讲受到最大争议的一档，因为包含比如说它的这个那时候 ATM 当机了哈，好 Costco 的订单也不见了哈，然后包括。这个寿险的部分，所以你看它的股价相对来讲是疲弱。我这个是用周线，我上面这一条是260周，就是五年线。所以你看它是少数金融股还在五年线之下，但是我倒觉得说，最坏的时刻应该就是过去了，应该就是过去。金融股今天表现也很好啊。对，尤其是我觉得有一个重点哦，大家可能忽略它的那个00霸气霸哦，它的00霸气霸的那个。手续费的收入，我相信对他来讲是一个相当稳定的一个收益哦。所以一个是投资那一档 ETF 零股息嘛，一个是投资发行那一档 ETF 的单位，那更对，怕差点讲出来变黄标，更为有气魄了哈。那再来是这个元大金，其实概念上也是类似啊。它实际上它的五年线稳定之后，现在已经攻到年线哦。那为什么我说有点类似哦？实际上，因为它的发行的几档 ETF， 包括这个高股息啊，0050啊，0056啊，哇，那个规模都很吓人哦。所以别人买 ETF， 那你买他的股票，所以等于买 ETF 的人在帮你赚钱。哎呀，这种感觉是不是蛮好的，对不对？然后另外这个中信金也是一样哦。我其实选的主轴哦，大概其实都还是有保险的议题在里面。哦，那当然我的重点其实还是在他们近期发行的 ETF 的规模都相当的大，这几个，所以这三档我觉得寿险的影响因素降低了，那发行 ETF 的规模这么大，手续费收入很稳定的情况下，我觉得应该是可以琢磨了。OK， 好，我们又来看到哈，这个刚刚讲说现在周末行情好像还在发威当中哈。那么今天呢，其实台股表现也还算蛮强势的，不止金融股，我们看到很多这个千金股也出来了。创意今天盘中最高是1020哈，这个虽然这个收尾没有站到这个千元大关哈，但是哈已经气势出来了。好，我们接下来想问一下哈，有没有一些相关的股票涨这么多哈？这个飙股这个时候是不是也是挑的好时机？有明哥，你先讲一下。我们今天给你出的问题是，有没有每个礼拜赚10%的选股法？
哎、欸，这个有、這個、问他是对的，对你这个问我就对了，因为我会告诉你我不会啊。对，因为你是被陈彦这个传染吗？一定要的，对我跟各位讲，周十趴当然是一个理想哈，但你可以往这方面走。但我们先解决一下刚刚这个提到的哈高价股的问题，我的看法跟这个魏源是一样的哈。台湾的高价股大概分几个区块，第一个 IC 设计一定是最大宗，第二个部分的话就跟伺服器相关，然后第三个部分的话就是光学里面就大力光。那这一波高价股到底在涨什么呢？你会看到最近高价股很好，那是因为你看到了这个 ChatGPT 的一些 ASIC 的一些、哦、这样的一个梦的题材。可是各位，你有没有做过一个研究，就是去年的10月25号大盘从低点12629开始往上走的时候，第一个在涨的是谁？是高价股，尤其是那种超过500块以上的股票，在那个时间点它第一个发动。我们可以把高价股在发动在那个时间点，因为大家都很烂你很好，来当成指标，而不要在现在这个时间点5000斤变6000斤，6000斤变7000斤的时候跟着大家一起化修。因为每次这样的时候，你回头去把所有千元以上的股票打开来看，真的很多股票已经开始走成横的。我们不知道它未来还会不会再创新高，假设 maybe 还有最后那一波。可是我刚刚提到了一个重点，就是你高价类股越来越开始走成横的，但是铜板的股票越来越涨的时候，其实那是一个警讯。好，那我们回到一个正题，就是有没有那个一个礼拜可以赚10%的？那啊，如果三个礼拜合起来，前面都没有听到，没关系，这10分钟好好听一下。那如果三个礼拜30%，但是集中在3天呢？对不对？集中在三天也不错啊，很好啊。因为如果你设定，这是暴利了吧？对，就是暴利啊。对，台积电也不会这样子啊，定存也不会这样哈。但是我们现在就是有一个理想，就是怎么去选中小型股？我觉得这个命题可能稍微比较实在一点哈。第一个，最近不是最强的就是美食观光嘛？我们不把航空算进去哦。好，就美食观光啊，再不然的话就是这个快充储能。好，这个是现在目前最夯的。然后这里面呢，第一个你先抓指标股啊。如果以美食观光来讲的话，不是王品嘛，你就抓王品啊，韩舍也可以。然后呢，这个快充储能的话，基本上就是中心点。那这一类的股票，它没有办法每一个礼拜让你赚10%，但它�搞不好可以在三个礼拜让你赚30%，因为它就是慢慢涨啊，突然有一天疯了。然后就不知道踢笑了，然后就突然涨停了。那这种股票只要不跌破了月线，基本上都是续报。好，但是一跌破月线，我会建议大家先走一趟，因为走完了以后，它要走横的，你还可以进可攻退可守。那有没有什么股票就是哎、欸、短期内会发动？但这个准则我觉得大家就可以开始学，因为有这些 leader 在带的时候，你会去找落后的相对的，但是一定要是优质的，而不是说什么越便宜的越好。好，那这里所谓的优质的概念，绝对不是基本面的营收跟获利。第一个，你管的一定是题材，你的愿景够不大。第二个部分的话，就是你的现行跟筹码，因为所有的讯息都含在现行跟筹码里面，一定要把筹码也加进去。好，那这个时候你就要用所谓的343法则来去做投资。343法则，对、哦，就比较有可能达成我们说的啊这个10%的目标。什么叫343？什么叫做343的一个法则呢？意思就是我举例哈，我们上个礼拜在各大节目里面其实都有提到2457的飞鸿，我就以它来当做这个教学跟操作的一个案例哈。那各位所谓的第一个30%投进去的时候，你一定是在比如说你自己认为的现行，因为我老实讲啊，它没有什么营收也没获利，但是我认为它的梦非常的好，比如说 Share 的这个充电桩，或者是你去看到的跟各家的啊这个欧迪啊等等合作的一个这个北美的充电桩等等。好，那你认为到这个地方应该差不多了，但是即便人算不如天算嘛，2月7号的那一天，你也认为三角收敛的压力带在这个位置，横向的颈线在这里，那你就先投30%。好，你说能不能修黑在这个地方直接压下去？因为这里很低啊，对不对？我跟各位讲，世事无绝对了。好，所以你就30%先放去。好，结果呢？果不其然，它就真的跌了。好，它就是你30%压下去跌，但是因为你只压了30%，所以你其实是希望它跌，因为你后面还有70%可以去加码。那很多人不是啊，你一个价钱你买下去了之后，它一跌了，你就开始被迫说啊，老师教我5%要停损，对不对？我们说过的就是及时认错，浪子回头金不换。可是你5%停损完，那个算是人家正常的波动。所以如果说你今天的30%的资金进去一回来，一定要有某一些现象，比如说它来到了双线的支撑、月线啊、季线，那一天是2月14号的时候，你反而40%就可以进去。那你说为什么不全部再进去？因为剩下的那个钱是等发动，
好，就是你发动的时候，临门那一脚给他踢进去，就像 Messi 一样，对不对？最后就拿了一个进球。所以我要提醒大家，就是后来你在攻上去的时候，看到了一根黑棒，一根红棒。可是呢，你这根红棒代表什么意思？隔天有可能会收黑，因为按照以前的惯性，红之后都会有黑。可是你发现，在2月17号的时候，它居然出现了一个什么现象？就这个现象就是不会黑了，变成红。那隔天只要不开低，我强调，隔天只要不开低，你后面的这三层就给它压下去。那这样子的话，就完成你对这档股票100%的一个投资，就是343的一个法则。那当然不是事后论，因为这个资料我昨天就出去了，所以后来它今天是收涨停。那另外还有一种股票，就是相对来讲比较温，还没有到说有指标股中心店啊、王品那些在带的，但是呢，你从筹码上来发现有一些异常的现象，提醒大家，比如说低轨卫星。那因为上个礼拜五的低轨卫星是涨一片，所以礼拜六、礼拜天你可以去做一个资料，你把千张的大户跟10张的散户，你把它列出来，然后你会发现这里面的股票，比如说深茂是连4周千张大户在升，好，然后其中呢，启基是3个礼拜，泰益是2个礼拜，深达科1个礼拜，建汉1个礼拜。那当你一个族群有超过3档以上的股票，大户千张哦，还不是400张哦，千张在增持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现象。那这里面你就挑大户持股率增加的这个周数最多的，好，比如说以深茂为主。那深茂它现在基本上是还没有到年限的股票，那比金融股的位阶还要低。那弹上去之后，它出现了一个缺口，压回来补缺口，所以在这个地方投信之前又有买进，所以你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就没有什么343的一个法则，你就可以开始试着去投资一些钱，在这种比较低。那时间到了，很可能它比如说20%跑出来了，就不见得是在每个礼拜的10%，而是突然某一天的20%。OK， 那是不是差不多就可以先走一趟？差不多了，对，就但先走一趟，感觉这个幅度都跑得很快。对，但是我觉得如果你要10%、20%跑，一定可以了。好，那跑完了以后，因为这个股票如果喷了，你就祝福它；但是如果没有喷的话，它压回来，你又可以再实施一个新的343的一个法则，因为它已经正式开始转强了。OK， 好，一样的题目，10%，魏源。好，那刚刚永明哥谦虚了哈，我挑战看看了，我挑战看看。所以你要跟他，你要现在讲20%了，是？哎，没有了，还是10%，还是陈彦三30%一天，他的意思是不是？所以我跟大家讲，其实现在诈骗集团已经很乱了哈，认真一点。陈彦哥要推波出来一下，好了，所以我们跟大家讲，重点是怎么样有出现这种10%的行情，就是前提必须要盘整。因为一般讲的盘整出标股嘛，而且呢量能不要太大，最近刚好都符合这样的一个条件，可能横向整理或者是缓步下跌都没关系，这个地方才会有出现标股的族群。当然我们从族群去看，军工、解封、生技、车用等等其实都有，那重点是什么？要有突发的时事跟政策的一个什么点火。好，那我跟大家讲，其实最近的股票都在涨什么？就是比价效应，比如说母凭子贵，比如说跟指标股做比价，像刚刚永明哥提到类似这样的概念，它都相对会有机会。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列了几档股票，大家可以做一个参考，比如说像这个明基材。好，那明基材其实它现最近涨，它不是在涨电动车，它不是在涨隔离膜，它是在涨世阳，因为它是世阳的大股东，所以呢最近股价飙上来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外资有没有做买单，外资也是连续性买超，所以代表什么？代表法人是认同这样的一个题材。就像其实像最近都提到像军工股啊，像龙德造船大涨，对，像星宇航空大涨，其实大家都会互相去找比价效应，他的爸爸是谁，他的妈妈是谁，他的小孩是谁，所以呢要从这个地方去找，就比较容易创造出10%、20%、30%的机会。比如说像这个我刚才提到明基材，所以他跳空涨，其实目前来看技术面其实都没有问题啦，只是说不要出现过度的爆量，今天最近看起来还好。出现爆量跳空，这个就不要追，不要 太大的量，我觉得原则上应该会有机会。那这个是明基材。另外呢，我们再往下看，比如说像这个嘉邦，嘉邦呢，第一个它是做什么呢？做无人机，所以它跟谁比价？跟雷虎比价，雷虎也是军工股最著名的标股嘛，所以大家就会想，雷虎涨上去之后，开始会去找谁呢？找，原来嘉邦也有做无人机，而且它跟中科院有做合作，那今天呢股价表现也是跳空上涨，也是跳空上涨。那今天这个量能 也在控制当中。另外呢，它也是华兴集团家族，所以最好是还要再有集团的加持，应该会更好，应该会更好。这个也是
大家可以留意的标的。那另外，当然我还是强调说，如果已经你看到已经跳空大涨喷出去，那也不要去做追加哈。那另外像这个金鱼。哦，金鱼这个大家可能比较不熟啊，好像下雨哈，不是哈，黄金鱼，下金黄金，下黄金鱼哈，对不对？它其实是做这个，它是做这个自动贩卖机起家，大家觉得这很诡异，自动贩卖机股价可以涨这么多，为什么？它最近切入叫做无人商店，为什么？最近元泰跟正耀都大涨，因为他们做电子纸，那他们的题材是什么？因为之前涨无人机嘛。现在涨什么？无人商店。你无人商店里面，你现在不可能放机器人，一定是放什么？放贩卖机。那现在的智慧贩卖机是可以放什么？很高价的，比如说十几块到三四千块都可以摆，然后它可以智慧销售，然后可以把这个客户的一些订单直接传到厂商那边去，你就可以做统计。所以它现在走的是这个题材。另外，它有军工，就是说它有国防部的订单，哦，一样是自动贩卖机。我觉得这个还好，重点是。智慧贩卖，我觉得这是重点。好，智慧贩卖的一个无人的商店的商机，我觉得是比较重要。那外资这一段时间也是明显性做买超，所以呢，要挑这样的股票，一定要外资做买进。好，这个的一个保障会比较高一点。那最后一档，这个是创维哈，6104的创维这一档是属于高速传输的一个相关的股票。那这一档是比较属于这个相对高价100多块哈。那这个法人其实比较喜欢呐，哦，他也有买比较多哈。那所以最近股价上涨，所以呢。它是 Type C 的题材，只要注意接下来 Type C 如果持续性的发酵的话，我想创维这一档大家也可以列为选股标的。所以我介绍这四档，大家去看哪一档冲出去，那就赶快关注它就好。OK， 好，我们今天谢谢现场三位来宾哈，满满的干货哈。其实股市里面真的还是充满了很多机会，我周周赚10%，哇塞，大家这个方法股票可以列出这么多哈。所以呢，大家这个努力的，我们来这个好好学习，避开这个风险，然后掌握好机会。当然前提是不要被骗哈。我刚刚又看到这个施生辉老师，老师不是我帮他讲哈，施老师什么免费存股的什么加赖也通通是假的，我连查证都不用查证，就通通是假的哈。那我也一样哈，绝对不会邱庆怡什么财经或我的助理去加你的 LINE 或提供你任何买卖。股票的资讯，每天都有超过10个人问我，这些通通都是假的，大家保护自己，不要被骗了，拜拜。